好，这个首先一个事情呢，我稍微模仿上工一下。首先一个事情呢，这个第一次看到新闻稿这么厚的啊，这个罄竹难书，为什么这么厚啊？为什么可以写到？因为一般新闻稿一页就可以发新闻，为什么写这么厚？因为杨文科和业者沟通了非常多次。因为那个天坑发生了非常多次，有八次啊，这个三次破里面，五次破外面，最后一次特斯拉掉下去，因为掉下去是特斯拉，所以大家特别的关切。但是前面的也有货车掉下去啊。好，那重点就是在于这个案子到底是怎么样。很多人说偷工减料，答案是啊，哈。就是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工地，你工地要开始往下挖的时候啊，那你一直挖啊，大家都是如果家里有小朋友会带着他挖洞，你在挖的时候，旁边的墙壁是不是土不撑不住会坍塌啊？因为你没有那个支撑嘛，所以要打连续壁。如果附近的房子越重，你的这个挖的越深，你连续壁就要打得非常的深。去在你往下挖之前，先盖一道墙，把旁边的土撑住。好，这是一个之前大家就知道的道理，所以在施工上也一直会紧盯这一点。然而，台湾的施工单位可能因为施作不慎，因为偷工减料，动不动就会出现连续壁的问题。像什么问题？不要忘了。大直不是之前也崩下去吗？对啊，连续壁也挂了嘛。像这个呢，这一个建设案啊，哈，这个它前前后后就崩了八次，有几次是里面坍掉，有三次里面坍掉，有五次是外面坍掉。好，为什么会坍掉？它连续壁应该要往下挖33公尺，大概11层楼啦，啊，要往下打这么深，打到岩盘才咬得住嘛。啊，才堵得住底下的那个力量嘛，但他实际上根本就没打到那么深。然后呢，他要去强化他的地底土质的那个桩，也是随便弄弄。好，他这样随便弄弄，要过审查只有两种方法：第一，造假，给政府假的资料；第二，电话拿起来打给大哥大大。于是我们就看到了新竹地检署。有大量的电话打给啊，不是，就是他有列了大量的电话打给杨文科，总共啊哈，电话联系加实际见面，总共33次啊！拜托，一般我们的乔案子哪有可能会乔到这个程度的？那显然不是一般的拜访啊，是不断施压。他每崩一次，人家说不能让他复工，太危险了，他们就乔了乔。瞧到过，怎么瞧到过？根据起诉书新闻稿，县长不断去盯那个处长，处长你要给我一定要弄到过。好，那这个案子最后面是怎么抓到的？光是有电话证据不够，他们就去抄家，后来抄到这个江处长家里，哎，还居然有个藏宝图。好，什么叫藏宝图呢？还有人说宝藏图啦，就是在他家搜索的时候发现他有一个便条纸。上面有画他把钱藏在哪里。好，家里是不是有不明财产？当然没办法就说一定是建商给的，但是呢，我们可不可以怀疑他有所联系？那当然处长说这个是家里长辈的遗产啊什么的，老实说这个他谁会把遗产放在塑胶袋放在排水沟？哎，重点是你还会画一个藏宝图。你的家里遗产谁会画藏宝图啦？哦，你是要给自己的小朋友300年后去做搜索吗？啊，太不合理了。好，再来就是杨文科，杨文科刚刚大家看到画面，他双手一摊，哇，检方不采信我的说法，检方当然不会采信你的说法，因为他的家里也被搜出了一些钱，办公室也被搜出一些钱，更重要是去抄建商的时候找出建商的送礼名单，那个餐券啊，某一家。餐厅的餐券，喜来登啊！哎，喜来登就旗舰商，啊，对，喜来登本登餐券，你名册上面有他。好，现在当然是说这叫财产来源不明，两个不见得对价关系。但我跟各位讲一下，贪污图利罪啊，他有时候公务员以不法让厂商获得利益的部分一样有罪，
所以现在检方起诉了。他提到了2亿5千万，这个杨文科双手一摊说我没有收这个2亿5千万啊，装的好像是真的，但是啊，2亿5千万其实是他那个不法所得啦，也就是说建商透过这样恶搞替他省了2亿5千万。对啊，所以并不是说杨文科直接拿2亿5千万，而是在这里面的不法以2千5千万、2亿5千万。所以大家不要被他的话术给话过了。然而我们现在看起诉了之后就结束了没有？政治效应才要开始。对，大家怎么面对这个事情？国民党是要一直挺下去吗？那如果一审有罪呢？好，那再来就是看点，就是之前一直骂郑文灿的黄国昌，啊，这个时候你认为朱北，这个新竹县长要辞职吗？你叫郑文灿要立刻辞职啊？啊，这个他自己还在任内的呢，你要不要辞职？新竹县长要不要辞职？大家都在看台湾的政治人物，千万不要闪，大家都出来面对这么一个明显案子。